大家好啊，我是善龟。新历新年的时候呢，我就接了二和零两个数目字的。今天农历年初一会接个一字，同埋会接埋个二字的。开始接个一字先。一张双面的纸，白色的向上，纸边对纸边对接啦。跟住纸边对纸边接多次。反转它这个开口的两层开口，这里接下来接多一次，打开它。另外这边又是纸边对纸边对接，纸边对纸边接，反转它，两层开口这里接下来。如果大家这样接下来觉得是不顺手，反翻转它这样接都可以。总之记住是双层这里接就可以了。打翻开它，跟住将右边的纸边接去左边的第二条线那里，一二这里第二条接线，左右边纸边接去左边，打翻开它，左边这里又是这样啦，左边的纸边接去一二第二条的接线那里，咁样跟住右边的纸边第一条接线接入嚟，下边又是第一条的接线接上嚟。跟住一二三，第三条接线呢度要接一个斜角嘅，反转佢接一二三，第三条线呢、这个纸边接过嚟第三条线呢度，跟住一二第二条接线接过嚟。反翻转佢，上边呢一层接落嚟，反翻转佢呢度，跟住第二条接线接过嚟，呢、这个位斜斜地接个角仔。个一字完成咗啦，呢啲位置就可以系用啲浆糊笔啊，或者系双面胶纸黐一黐佢啦。农历年初一接个一字，听日初二，跟住接埋个二字啦，接埋个二字，又系白色嘅向上边。边对边接，再接多次啦，反转佢，开口呢度，开口呢层接多次。
开佢，再一次边对边接。再接多次，反转佢，双层开口呢度接多一次，打开佢，左边嘅指边接去右边嘅第一条接线呢度。这里接下来接一个角仔，第一条接线这里接下来，跟着这个角这边接过来，这里白色这里的接线，这里下边呢度第一条接线接一个角仔，个边拍住去第一条接线嗰度，一平个角仔，呢一个角接上嚟，条边拍住橙色呢度啦，接翻上嚟。跟住呢度就比较难掌握啲，大概呢度嘅边都系等于一角一格嘅宽度咁上下啦，咁样接咗佢，完成咗啦。又系呢啲开口位、散嘅位，用啲双面胶纸黐一黐佢啦。一同二都接好咗啦，下一次系会接埋三同埋四噶。祝各位 happy 每一日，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